月一时不见到剑孤，我沙场君莫笑怒，花冲冠胜不到小龙天师剑孤里路，状元落成神奇鱼儿的头文字我告诉你唱一唱提升神力，这枪号有地道，把这堵墙给我推了，我倒要看看从哪挖来的。就算找到也不用，我想洪熙官他们早就已经跑了。他们既然敢挖地道，就没有想过要堵我们，说不定洪熙官已经在地道的那头等着我们呢。给我挖！你觉得赤练甲他们会来吗？放心吧，一会儿他们发现地道，顺着地道就来了。啊，你别着急，喝点茶先。方世玉，我欠你一条命。嗨，别说这个，咱们俩谁也不欠谁的。上次你救过我一次，这次算扯平了。你这个朋友，我就定了。那不行。啊？怎么？你害怕我是天地会的人，会连累到你吗？当然不是啦。做朋友都没意思啊，要做就做兄弟。把他们都围起来。快！小王八蛋，你三番四次和老子作对，今天就皇帝老子也救不了你了。
习惯，你没事吧？习惯。